定柳州记重点方言四州次序，作者柳宗元。城上高流接大风，海天秋水静茫茫。经风乱江浮涌水，日雨下清碧丽长。岭树中者千里目，江流曲水九回肠。向来碧月温馨地，犹如音书第一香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